再说最后一遍，甲流还在高峰期，不要硬扛，也不要乱买药。记住，2个便宜实用药，一个帮你省钱，一个帮你少遭罪，全家大大小小都能用。不管你有没有中招甲流，这条视频你都要认真听。最近我身边不少朋友也中招了，刚开始嗓子疼、浑身酸痛、发高烧，后面就是反复咳嗽不见好。老杨医生提醒大家，感染甲流后千万别盲目的吃感冒药，甲流不是普通感冒，乱用药不仅没效果，还可能耽误病情，严重的还会导致心肌炎、肺炎、脑炎等并发症。您就记好这2个便宜实用药，我们医生、护士在家都会备一点。第一，复方菠萝蛋白酶能应对10几种咳嗽问题，不管你是感冒、流感后咳嗽反复、咳痰不止、喉咙干痒，甚至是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，都可以用它来缓解。抗炎、止咳、祛痰，没有麻黄碱、罂粟壳等易成瘾成分，老人小孩用着也放心。第二，对乙酰氨基酚能缓解感冒、流感引起的发烧、头痛、喉咙痛、关节酸痛等症状，你们都记住了吗？